世纪九十年代末期，在亚洲金融危机，特别是在煤炭市场产量过剩的强大冲击下，中国煤矿企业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困难和考验，部分煤矿面临生死存亡的局面。地处北方的京港矿务局东港矿，就是这样一个深陷绝境难以自拔的国有大矿，不仅已经累计拖欠职工工资六个月之久，更因近期连续发生几起安全事故，使得该矿形势更为严峻。早，老爷子。早。这么早出门干嘛去啊？嘿，老苏头，少见啊，身体还好吧？嗯嗯。去了啊！快走吧，几点了？哎，别没事儿，误不了。哎，小梅，小梅，小梅，等等等等，有事跟你说一下。小梅，我跟你说啊，到学校给你爸打个电话，让他今天下班早点回来。知道了，走了。别怕了，放心吧。迟到了，走嘞，下一站矿山小学，坐稳坐好了。哎，你快一点，快迟到了。喜贵不见了啊？啥意思？不知道，大清早就没人了，不知道跑哪儿去了。他会不会呢？招呼人，找。好嘞，来，换好衣服，跟我走。哎，同志们，穿衣服走了啊！走了，走了。哎，老牛，快走吧！快点，苏老头不见了，还系上这扣啊！别，快，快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走。看见我爷爷。
爷，有没有看见我爷爷？有没有看见我爷爷？怎么了？爷爷！怎么了？爷爷！爷爷！爷爷！别着急。爷爷！爷爷！苏林，咋了？我爷爷不见了。啊！他爷爷不见，赶紧帮我找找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有没有看见我爷爷？孙叔啊，我爷他不见了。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慢慢说。我今天早上一起来，我爷就不见了。我他留下了这个，他留下这个就走了。你帮我找我爷，我求你帮我找我爷。别急，别急啊，苏林，我的好孙子，爷爷走了，不再拖累你了。你安心去北京上学吧。哎，这老爷子能上哪儿去啊？不会想不开吧？孙叔，这你看。曹雨晴，你组织人四面八方去找。好嘞，啊，走走走，孩子，别着急，爷爷会找到的啊。来来来，大家都别围着了，四去找去。各位老少爷们都听着啊，咱们矿上的老职工苏喜贵早上起来到现在就没回来，啊，大家帮忙出去找一找，别出什么事儿。快一点，小梅！干嘛？好，这儿出啥事了？苏老爷子不见了，苏林都快急疯了。苏爷爷不见了。对。同学们，快点回教室自习去，快去！走走。哎呀，别嚷了，别嚷嚷了，赶紧分头找人，快走吧！哎，慢一点啊，爷爷。哎，爷爷。哎，快走，快走。爷爷，你慢一点，慢点。这个老东西不知道往哪儿。爷爷，爷爷，爷爷，爷爷。苏林，苏林，爷爷，苏林，小梅，正好，怎么回事？你出什么事儿？我爷不见了，爷爷，你别急，你别急，爷爷，你说清楚怎么回事？你爷去哪了？他一早晨起来就没人了，到现在都没回来。哎呀，苏林，爷爷，爷爷，别急，苏林，别急，苏林，别急，你现在急也没有用。你想想，苏爷爷他能去哪？他平时都不出门的，我哪知道他能去哪儿啊？苏林，小梅，小梅，你也过来了。你估计苏爷爷他能去哪儿呢？哎呀，他嘱咐双管，他不可能走远的。苏林，是啊，他能到哪儿去？别急，别急，没事没事，大家赶快去找，找着了喊一声，找着找着。是啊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大家快点，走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。这个爷爷，你说我爷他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不会的，不会出事儿的。牛爷爷，您想一想，您估计他能去哪儿呢？哎，他准是去铁路上了，他就爱看拉煤的火车。走，咱们到那儿看。对对对，走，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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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Yeah!
快快快！爷爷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你要觉得我哪做的不好，你就打我骂我。你跑到这儿来，你出点意外，我可怎么办啊？意外？爷爷到这儿来能出什么意外啊？爷爷，您就别瞒我了。您不说要走吗？您跑这儿干嘛来了？您这要去哪儿啊？苏林呐、啊，爷爷老了，爷爷这是想回老家呀。我要是不走啊，你就不肯回北京上学去。爷爷不能再拖累你了，苏林。你要是听爷爷的话，你不要惦记我，你一定回北京上学去。爷爷，我爸妈走得早，是您从小把我拉扯大的。为了我能上学，您吃尽了苦，受尽了罪。我之所以参加高考，我就是想告诉别人，我没有爸爸妈妈，但我有爷爷，我跟别的孩子没什么不同，我一样能考上名牌大学。就是为了让我上大学，您这半年多省吃俭用，连一块肉都没有吃过。我对不起我死去的爹妈，我会在矿上找个工作，我会好好的工作，我挣钱，我一定好好照顾你。你又不回北京上学，爷爷真的要死给你看了。先别说这些了，把爷爷扶回家再说。我不回去，我不回去。我不回去。哎，小心一点。我不回去，爷爷，你别，你就让我走吧。爷爷，我不回去。你别这样，你又不上学，我就不回去。哎呀，苏师傅。苏爷爷，哎呦，没事吧？你这是干什么呢？软你有什么想不开的呀？是啊，你有话说呀。咱们的日子不一天天好起来了吗？是是是，你敢把孩子吓的？来，不说了，不说了。苏林，背着爷爷往回走。我不走，我不走。哎呀，不走，来了，还讲。你又不答应我回去上学啊？我今天就不走了。苏爷爷，你先别急，我们会劝劝苏林，他一定会听你话的。咱们先回家好不好？是啊，孩子说的对，苏师傅，你有什么困难给组织上说，组织上一定会帮你解决的。你先回去。哎呀，是啊，苏师傅，你看咱们矿上的日子不是一天比一天好起来了吗？您的问题矿上会想办法解决的。是啊，孙矿长 啊，我家孙子能考上北京大学，我心里的高兴。嗯，你孙矿长心里还有我这个老哥哥，我心里更高兴啊。可我苏喜贵早就是废人了，我要是还留在矿上，我除了给孙子和矿上添麻烦增加负担外，我还能做些啥呢？哎呀，你看你这话说的，这就见歪了。这个话，来来来，回去回去回去。你这个老糊涂，有点困难你就想死啊你啊，回家去。谁想寻死啊？我这是回老家。你说啥？回老家？回老家干啥呀？快回家去吧。走走走。大哥，你不要见怪，你还是让我回老家吧。啊，我要是留在矿上，我的孙子就不肯回北京上学去，他就会留下来照料我这个老残废。我不能再拖累他了啊！你让我咋办呢？我不能耽误我这个有出息的孙子呀。苏继贵，你要是还拿我当大哥，你要是还记得五九矿难死去的兄弟，你要为你的孙子考虑，就应该回家去，啊！当年我们从死人堆里头都能爬出来，现在还有什么坎过不去呀？啊！大哥，你别动气啊！我听你的，我听你的。好，好。苏林啊，苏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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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孩子在这儿。苏林，苏林呐、啊，我知道你是个孝顺的孩子，可你不能为了照顾你爷爷就不去上大学呀？难道你以为你走了以后，你爷爷就会饿死吗？不会，绝对不会的。矿上再穷，也得管你爷爷的死活呀。孩子，你记住，我们东港毕竟是共产党的门口，啊，孩子。你牛爷爷说的对啊，啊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照顾好你的爷爷。如果连你的爷爷都照顾不好的话，我还当什么狗屁矿长？放心吧。就是，苏林，快跟你爷说，你一定回北京上大学。孩子，放心啊，家里有我们呢。你看，矿上这么多人呢，都会照顾你爷的，听见没有？这孩子以后懂点事儿，回去上学去。
哥啊你的。爷，我答应你，这次我一定回北京上大学。只要您能好好的活着，我就算是讨吃要饭，这大学我也给他念下。你可一定要好好活着呀，苏琳呐！只要你听爷爷的话，爷爷一定好好活着。牛爷，孙婶，哎，孙叔，哎，今天我就把爷爷托付给你们了。这，你们大恩大德，我一定会报答的。嗨，这叫什么话？就是、你就放心吧，啊，快，背着爷爷回家。走，快快、哎，小梅帮忙，小梅帮忙拿着。啊，慢点，慢点。哎，哇，你们受累了啊！嗨，慢点，慢点啊！哎呦，你这老爷子真的够能折腾人的，我告诉你、啊，雪芬啊，慢点，慢点，小心啊！哎呦，来来来，慢点啊！哎呦，小心，慢点，张鑫，曹叔，曹叔，你慢点啊！怎么回事？哎呀呀，怎么了，曹叔？脚崴了，脚崴了！哎呀，不行不行，走不动了。那个，这行了，他那拐给我啊！哎呦呦，那，一个就行了。你们给我作证啊，我这个工伤啊啊！哎呦，你慢点。忠诚啊，你告诉我，矿上这是咋了？好好的煤卖不出去，可卖出去的煤呢，又要不回钱来。哎，矿上要好不了啊，我死也不甘心呐、啊。同志，你们也赶快坐好了。哎，好。哎，大家来看我这里。来来来，大家都看我这里啊，看我这里，来，跟我喊，一二三，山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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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有一遍的吗？好，打电话保持联系啊！哎，保持联系，保持联系啊！哎，再见。哎，老赵，哎，欢迎请我们俩吃饭去啊！哎，好好好，老赵，哎，等哥们儿去你那儿，你得请哥们儿喝酒，吃牛头啊！放心，一句话的事儿啊！是，老赵，你可当了局长不能摆谱啊！哎，别乱说啊！谁当局长，最多是个副局长，还没准信呢。千万不能赖这副字，要不然我师傅知道了还不宰了我。玉赛是你师傅，他能舍得宰你吗？我师傅老头子是什么人你不知道？六亲不认。我告诉你，我这矿长在他手底下当了、太委屈了。我离得远点，我在我自己的矿，我想骂谁骂谁。秘书去啊，有人死会吗？撞枪口了，撞枪口了。有师傅，秘书去，你们司令干啥呢？哎，师傅，您怎么来了？谁是你师傅？啊，毕书记，毕局长，吹呀、啊，接着吹。没吹什么，他们跟我开玩笑呢。这些人家还不知道，在一块生气了你？哪敢呢？师傅，真生气了。上车，干嘛去？接你回去。专门来接我的。接你回去上任，任命下来了，这么快，是副局长。哼，就你这臭德行，还想当副局长呢？快快，给我找个地方吃口饭，到现在没吃呢，肚子都饿扁了。哎，我请客，咱吃大餐。我请，我请。你少来这一套，你的什么吃大餐，一口饭吃就行了。快点，我有事跟你说。哎，师傅，
先别吃啊，您先没喝酒呢。您来来来来来，我先敬您一杯啊。徒弟先敬师傅一杯，来，坐这儿。喝酒，您放心啊，这是我私人的钱，啊，绝不占公家的便宜。嗯，这是咱师徒俩的感情，我敬您一杯，您。哦，那我先干为敬啊！您看着，书记大人，师傅，您给我透露透露，给我安排什么新工作？师傅，你别，您看您进来除了吃就是转桌子，您弄得我挺紧张的。哎呀，我敢保证啊，在您的正确领导之下。这些年来，我一直努力工作，绝对没犯什么错误。行，这么着，您先把酒喝了，把酒干了，有话再说，行不行？哎呀，你别这么看着我，行不行，师傅？瘆得慌。有话您就说得了，别吓唬我。不让我当副局长了吧？喂，我刚才都先走一个了，啊！哎呀，别，这第三杯酒啊，师傅敬你，敬我啊？嗯，您先等会儿吧。师傅敬徒弟，嗯，肯定没好事儿。我躲着您点儿，我这人承受力差，我离您远点吧。您是要跟我说什么吧？志坚，这几年呢，西岗矿搞得不错啊，你作为矿长，功不可没啊。所以今天我来啊，不是来批评你，是来表扬你。您不是说我这种人不能表扬，一表扬容易骄傲吗？嗯，行啊，想骄傲就骄傲吧。啊，这样，我再给你14个小时骄傲的时间啊。14个小时之后呢，你将要接受一项重要的任务，只怕到那个时候，你就骄傲不起来喽。请师傅不是，请毕师傅放心，不，请毕书记放心，多艰巨的任务我都能完成。好啊，师傅，我这算升官了吧？那当然升了。你想，西港和东港来比，那肯定东港要大得多啊，是不是？东港，师傅，你不会是把我给派东港去吧？嗯，看来上岛校。还真是有提高啊，智商提高了，领会上级意图也快多了。师傅，那能不能不开这种玩笑？怎么了？我吃多了，大老远跑来跟你开玩笑啊？听着，经局党政联席会议研究决定，赵志坚同志任命为东港矿党委书记兼矿长。师傅，师傅，哎呀，师傅，你别走，不，你还是不是我师傅啊？废话，我不是你师傅，是谁？天底下有你这样师傅吗？啊，天底下有你这样对徒弟下狠手的师傅吗？我怎么给你下黑手了？你说你怎么下黑手了啊？说，你行，你现在是领导，尊敬到毕书记，我说了你别不爱听。哎，我当了副局长，能招你你什么呀？啊，我能抢你的位置啊？我不是那种忘恩负义的人。行，我副局长我不当了，行吗？我求求你，你也别让我去当那矿长。不请你提拔，你也不能害我呀！
亏你下得了手，让我到那儿当矿长去。你知道他们东港现在是什么情况吗？那你说，东港矿现在是个什么情况？你说，首先人多，全矿48200多人，有12400多人下岗在家，是吧？六个总采队吧，停了4个。全矿职工，特别是在一线工作的职工，半年发不出人家工资来。我的大师兄，你那最得意的啊，最好使的、最听话的、最管用的孙大矿场，宁可天天下井挖煤都不在办公室待着。你知道为什么？他躲着，躲着146个病号的家属跟他要钱治病，躲着下岗的职工跟他追讨半年的工资。这一年光安全事故就出过2回，就算没出人命吧，那也算名声在外吧。啊，你让我到这个地方当矿长去？到那儿当怎么着？不行。毕书记，作为徒弟，我没干过忘恩负义的事情。作为您的下级，我这4年在西港干的怎么样？啊，我每年都超额完成生产任务，全矿的福利是最好的，上交国家利税最多。我哪点做的不对了？你非要把我发配到这儿当矿长？你有能耐了，有本事了，啊！你搞好个西港，你算什么本事你？西港在全局工人人数最少，8000，机械化程度最高，煤层最厚。说句难听的，是个人都能把这个矿场当好，算什么本事你？啊，有了这么点成绩，就什么都看不上了，是吧？还挖苦你大师哥来了。我跟你说，没你大师哥推荐，你现在还在东港矿当你的副矿长，还想当矿长？你做梦吧你！我指望你能够上个党校，提高点认识，改正你这破毛病。现在看，什么也没学到，就想要官要权，做梦吧你！那你说，东港这么多问题，哪一个是最主要的？我不说。说不说你？说你别骂我。不骂，说。东港矿最大的问题就是矿场不行。那你说你大师哥了，那你说他是什么问题？其实也没有别的问题，最主要的问题是他是个好人，可不是个好矿场。你说他还说我呢，就说我认命认错了。你好你好，我说我不说吧，你太狡猾了，给我下套嘛。你说的对，是我错了，我现在想改正错误。你什么意思？撤了孙东城，你去当矿长。你看说了半天还是这个，你这不是让我们兄弟相煎吗？那是我师兄。我看您岁数大了，老糊涂了，思维出毛病，该退休了。说的没错，我是该退休了，老了。但是退休之前，我想不顾一切的再干他一把。我想让东港打个翻身仗，我要让东港全体职工彻底脱贫致富，我让东港变成个先进矿，变成个富矿。我告诉你，为了达到这个目的，别说咱们师徒翻脸，就是挖我的祖坟，我要干到底。要不然，我没脸见大家。我就是退休了，我也没脸在金港养老送终。师傅，你说的对，东港目前是个烂摊子，但是在我眼里，他只是一个躺倒的巨人。东港的煤质最好，规模最大，东港的煤是全国最需要的煤，东港它不能垮。他是黑金刚。撤了孙忠诚了，我总派个人去吧。派谁呢？想来想去就想到了你。你呢有原则性，也敢闯，这个脑子还算冷静，但是臭毛病不少，现在顾不了那么多了。志坚，师父我给你套个心里话，撤了忠诚我是帮他，派你去是帮我，明白吗？这样，我给你14个小时的考虑，明天上午8点局里边要开个现场办公会，你得参加，到时候给我个准话。
我走了。我搭您车一块儿走吧，我也回家。别了，我还到省里边去汇报工作，自个儿想办法。哎，明天那现场会在哪儿开啊？东港矿。你小挺有福啊，你看老婆孩子全来接你了，呵呵，你看你们这一个个媳妇儿就知道在家睡大觉。来，嫂子又来了，接猴哥，大家都在夸你呢。嗨，夸我干嘛呀，我这在家没事儿。哎，来来来，好啊，谢谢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喝，今天水真甜，猴嫂给他们加糖了啊。大伙说今天的水甜不甜啊？甜。甜啥甜，也就是糖精。哎，那就不错了。爸爸喝水。爸爸不喝了，给你牛白白。牛爸爸喝水。牛白不是还有呢？小二，来。孩子身体不好了，领他上这儿干啥去？我今天带孩子去市里面医院复查了，大夫说，咱孩子的手术啊，市里面做不了，必须得去北京。这手术费下来就得10万块钱，要是不做，孩子随时都会有危险。矿上现在效益不好，别说10万了，1万块钱拿不出来，生活费都是问题。那10万块钱咱不得挣一辈子？说咱孩子的命咋这么苦？外边喝好了，上你爸那儿去吧。弟兄们，走了走了，洗澡去了。哎，妈妈，你怎么了？妈没怎么，眯眼睛了。小熊，想爸爸了吧？嗯。爸爸也想你了。等爸爸洗完澡，咱一块儿回家，好不好？好。啊，稍微一等啊。嗯。什么意思啊，赵文？不就是没有考上大学吗？没事儿的，今年考不上，明年再来接着考。明年？我都考2年了，再考啊，我丢不起这脸。要不是我妈逼我逼得紧呢，我才不受这个罪呢。哎，我今天正式宣布啊，从现在起，我再也不参加高考了。不考了？你不参加高考，你妈她能同意吗？哼，我才不管我妈同不同意呢。从现在开始啊，我要为我自己活着喽。哎，如果我在这矿上当一辈子救护队员，你会怎么想？
什么？我怎么想？你是不是觉得特失望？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是说呢，这辈子啊，我就认命了啊，再也不考什么大学了，就在这矿上呢当一辈子救护队员。你是不是就不愿意嫁给我了？赵文，你听好，第一，我从来没有说过我非要嫁给一个大学生。第二，我将来要找，就要找一个有出息、能够依靠的男人。第三，我要找一个真心爱我，而且保证一辈子对我好的人，不管他是矿工，还是大学生。急了，我太有自信、有勇气了。你干嘛？有勇气回去跟你妈吵架了？不是，我是说啊，在咱东港绝对没有第二个竞争者了，你就等着我娶你吧。行了行了，别贫了，咱们呀还是赶紧商量一下苏玲的事情吧。喂，是周队啊，麻烦你叫一下赵文好吗？谢谢啊。你看，苏玲虽然考上了北京大学，可他现在比我们都苦恼。一，他是没有钱交学费；二，他丢不下和他相依为命的爷爷。赵文，我们得赶紧想个办法帮帮他。是啊，我们确实得帮帮苏玲，不能让他为学费的事发愁啊。哎，咱班有50个同学，每人每月拿出10块钱来，这就是500块钱，怎么着都能让他上大学了。赵文，电话。谁呀？要是我妈就说我不在。别废话啊，我都跟你妈说了你在，赶紧过来接电话。烦死了，我妈又有兴师问罪了。好了，你快去吧。喂，妈。儿子，你都一星期没回家了，也不给妈打个电话，你就那么忙啊？妈，我真忙，这两天队里训练呢。你真在忙训练吗？我看你是忙着跟女朋友约会吧。没有妈，妈，你有事吗？有事就说，我还训练呢。训练算什么正经事啊？赵文，我跟你说，你今晚一定要回家来吃饭。你爸今天从党校回来。哎呀，妈，我爸回来又不是什么大事儿。再说了，他天天都不着家，着急的应该是你啊。他是你老公，又不是我老公。再说了，你接见他就行了，我就不回去了啊。你臭小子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你还是不是他儿子？那你得问他呀。啊，我从高中毕业到现在都快2年了，他哪次管过我？再说了，我从警下调到救护队来，那都是我自己干出来的成绩，从来没有沾他赵大矿上一点的光。行了，别贫了，你今晚一定给我回来啊，我有正经事跟你说。哎，我说妈，你要真有正经事儿，就在电话里跟我说吧啊，晚上我还有事儿呢。你千万别跟我说你今晚值班啊。我早就问过你们周队了，说这两天啊你轮休，所以啊你乖乖的给我回来。我已经让奶奶做了你的饭了。妈，你听我说，今天晚上我们和同学商量好了，一块儿去见苏林。苏林他爷爷今天刚出事儿，我们得想想办法怎么样去帮苏林。我跟你说啊，赵文，你可以烦你爸你妈，你可以不听你爸的话，也可以不给你妈面子，可是你得对你的前途负责。好了，今天就是天大的事，你也必须给我回家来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晚上我先回家就是了。哎呦，曹大部长，跟谁呀？你怎么这副打扮啊？来来来来，哎，这可太影响你潇洒的形象了。哎呀，哎，钱大美女，你说我神不神啊？我昨天晚上做了一个梦，今天都全部都应验了。你梦见什么了？我梦见你了。哎，真的，梦见你在我们家那个挂历上。仙女儿，你看今天就下凡了，你看。曹叔，你是来看病啊，还是来恭维我们钱主任啊？公私兼顾，是吧？这公呢是，我受工伤了，你不是不知道。私呢是，我这么长时间啊，好几天没看到钱主任了，我过来看看他，是吧？我看他我放心。行了行了，别贫了，你这脚怎么了？断了。
断了，断了，你能自己走来啊？啊，这断着来的。走吧，先到医疗室，我给你看一看。别大惊小叫的，一个大男人有点出息好不好？我是为了引起你注意我，你得注意我，你老不注意我。哎，我可听说了啊，你们家那位要高升了，听说到局里当副局长，你怎么着也到局里医院去？关你什么事啊？离你远远的，省得你天到晚在我这儿瞎拼。哎呀，你这么说呀，哎呦，我这心哇凉哇凉的，完了都死了，你摸摸。得了，你要是走了，这东港矿啊是一点情趣都没了，没意思。我呀找个庙出家当和尚去了。再胡说，再胡说，我真把你这脚弄断了啊。哎，手下留情，手下留情，手下留情。哎哎哎。